台文通信第5页，菩提树。菩提树，柯宾式翻译。大门前的古井边有菩提树一丛，我捌伫伊树黄下做过无数面梦，我也捌伫树坡顶面刻落几句爱诗。无论是快乐痛苦，我就挖来找伊。阴暗搁再流浪，直到半暝清机，静静徛伫黑暗中，将我双目放开，敢若听见树叶声，唤我轻声呼叫。朋友，请转来我遮，来找旧梦安歇。凛冽的北风吹来，直扫我的正面，头顶的雾随吹落，我悠然向前进。虽然胆远离故乡已经几年冬，犹旧听着伊叫来遮找你平安。凛冽放客啦吼，伊是安尼写，我的口号是放客。我拄则念的时阵，佫念做放客吼。合目叶，即个可宾式吼，即个是爱读做式吼，式字。即个读做式。顶回咱读的即个五凤架啦吼，即个先煞学一个吼，是读做架，也是字吼。架也是字吼，文笔差吼。懒散受气，好胆决意担当吼。决意是咱所较知影即个意思吼。毅力吼。菩提树吼，伊即只是写普通的普啦吼，所以声调变调，含即个大字典的即个菩提树，即个菩萨的菩提，大字典即写法是爱是读做菩提树，吼，变调时读菩提树，即种写法是读做菩提树吼。好，到遮。